乡亲啊，咱继续来关心身心障碍的囡仔，因的处境甲需求。互身心障碍的囡仔会当甲大家做伙耍的共用式的儿童游戏场，是友善城市的重要指标。但是品质如何呢？讲有真侪设施拢无符合着这定残缺囡仔的需要。在这方面，政府爱搁真加强呢。来看咱的专题报道。扣，有老板在吗？没有。我要一个红色的豆子，2个黄色的豆子。笑容真灿烂，这个彤彤出席时，因为懒散，只是讲脑性麻痹，运动神经去伤到。我们都跟他说，他跟别人不一样，会比较辛苦，但是有很多是一样，爸爸妈妈对你爱是一样的。爸爸和妈妈一朵2个人打招呼。他常常会不用我们讲，他会自己说我跟人家不一样，但是我还是可以做很多跟人家一样的事。后面暖的。好，很棒哦，手撑好。来喽！小小年纪都要忍受福建的折磨啊！不管面对学校课业的挑战，还是说他自己就是他来复健，也是一直都在进步。唔捌放弃的态度，是伊好厝内人的力量。伊打拼的目标是希望讲，甲其他囡仔同款，会使自在在地耍。先走外面，如果你要去那边，你要从外面绕，从路上面绕。这是花圃舞蝶共用游乐场，台北市重要指标性游乐场之一。台湾头一座轮椅的海千秋就是伫这。本设施螺丝已松动，请勿使用。哦，不能用是不是？乱掉。对啊。那你要不要？你觉得你这样还要玩吗？还是就是轻轻的打？彤彤这家伙啊，专工为淡水来到这采访这一天，唔知是拄好，还是真正无得维护。2种设施拢歹去，这款无友善的情形，因真接拄到。对我女儿来讲，最需要的是可以跟大家一起活动跟游戏的，就是生活的空间呐。我觉得还有很大努力的空间。共用性游乐场做一位平均要400万，比一般公园的游乐设施贵10倍。强调讲，无分年岁，一般囡仔特殊需求的囡仔，是你大人拢会使耍。不过品质敢真正做有好。中和圆山公园打造共用游乐场，开6000万，号称是缩小版的游乐园，不过友善的程度嘛是有问题。中和圆山公园里面这座共融式游戏场有很多的斜坡，如果它的无障碍设施做得不够好的话，对很多身心障碍的孩子来说，要上来玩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。它这个很吃力啊，你不只说上去危险，下来也是很危险啊。阿公真细致，经过若放手，这个囡仔车会能溜落去。这款的行对轮椅族来讲，更加是挑战。家长嘛抛出相片，为身障者设计山倒啊伤悬，根本就无法度耍。所啊嘛无坐椅啊设的友善设计，敢若会使互一般囡仔来耍。袂输又阁是一座分别一般囡仔甲身障囡仔的游乐场，家长真失望。台湾目前无共用游乐场的设置标准，参考国外定的设计原则，要有7大条件，而且伫设计前，和当地社区民众充分的讨论，依照环境来规划，要真正做到共用，唔是无可能。是游戏场可能造价很高，设计很难。好，我想这个概念就是，其实第一个就是我们只是之前没有这个概念，我们当然有这个概念之后，不是直接设计者直接去设计哦。共融游戏场它会去征询很多，例如说身心障碍族群啊、附近的居民啊，大家对这个环境的了解，所以每一个共融游戏场都是非常量身定做的。家长毋茫共用，袂使干那表面尔。囡仔耍的游乐场一定要有高品质的安全管理甲维护。要若无拍算的，毋那是人民的钱尔，伤害嘛是囡仔脆弱的心灵。